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张道和。昨天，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说了一句话，他说要用补助来换股权，甚至说什么，他直接讲我们要在国内制造晶片，我们不能倚靠台湾。这句话吓死了台湾人，没有想到今天大翻转了。翻转是什么？媒体报道卢特尼克的这一篇贴文竟然下架了。这下架原因是什么？是因为后面有高层的施压。为什么要施压？因为他认为这篇贴文会影响台美未来的合作的谈判，但他没有说的是什么？现在美国有多需要台湾？我们都知道，在中美的 AI 大战里面，台湾有非常重要的位置，因为拥有了晶片。但我们没有想到，下一个战场，机器人也有台湾的影子。你可以看到，现在包括了苹果，包括了辉达，包括了 Google、特斯拉、亚马逊，通通来到了台湾，来找所谓的机器人的合作伙伴。现在台湾除了有 AI 的供应链之外，现在美国的这一些大企业也看上了台湾的制造业产业，这代表一件事情，除了晶片，还有加上机器人，台美的合作非常非常的密切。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评人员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专业专家林廷辉，大家好；股市分析师封开平，大家好；好，最后是林传媒的政治司法组召集人吴正峰，大家好。世聪，我们一直讲美国看我们台湾，是因为我们台湾非常非常重要。为什么重要？我刚刚已经提到，在这场 AI 战里面，中美 AI 战里面，你不可能会失去台湾，因为你必须有晶片。就没有想到的事情是什么？下一个战场，机器人也有我们台湾的影子。对，没错。上台湾到底多重要了？我们从两个人的谈话就非常清楚，一个是卢特尼克，美国的目前的商务部长，一个是美国的贝森特，他们的财政部长。好，那我们可以现在讲，贝森特说什么？贝森特说，这个特定产业必须要回到美国生产。我认为世界失败的一点就是让99%的先进晶片在台湾制造。为了国家安全，我们应该阻止这个失败。所以他说的意思是什么？我们没有让他回来，是国家的失败，是国家安全呢，是对美国国家一个致命的影响。好，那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反过来听，他就是说台湾对我们美国太重要，对，就是这个意思嘛。因为你不回来，就是美国的大失败，所以我们一定要让这个晶片来到美国生产啊。可是我问你，到美国生产的晶片，请问又是谁做的？就是台积电做了。所以说到底，他怎么样都摆脱不了台湾，摆脱不了台积电。所以他说的这句话是大实话。另外一个卢特尼克也是这样说啊，他说什么？哎呀，我们台湾距离这个美国9500英里，那距离这个中国只有80英里，我们不能够依赖台湾。那这个意思又是什么？目前就是依赖台湾嘛，对，所以他们两个不约而同都是说，我们太依赖台湾了，不行，绝对比赛，我们要戒掉台湾。问题是戒得掉吗？戒不掉，就是戒不掉嘛。所以你看，事实上他不是说他这个贴文马上就被下架，而且是这位美国的高层说叫他赶快下架。为什么？因为听说会让这个台美的谈判受到影响。好，不论如何，我们要听他们讲什么。他们两个说台湾的晶片是美国的重大国安问题的时候，他的意思就是台湾就是美国的重大国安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项嘛。意思就是这样子嘛，所以我们就讲，他们两个都这样说。为什么他们两个会这样说？照我跟你讲，我们有时候都觉得啊，那就是这个晶片嘛，就有晶片而已。但是我跟他讲，事实上这个魏哲家说什么？他有同时跨足电动车还有机器人领域的客户预估，未来人形机器人的市场有望达到电动车的10倍。对，从大脑到这个感觉无感认知，就是视觉那些，然后行动控制就是包括晶片，还有这个人形机器人，几乎每一个地方都要仰赖晶片支持。所以就说未来的产业，你还是绕不开台积电。尤其我们看到最近不是中国在拼语速机器人吗？对，美国在拼这个 Optimus 人形机器人，两个国家都要把人形机器人放为是未来重点的时候呢，大家不要忘记，台湾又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从晶片到任何东西都是需要台湾。所以来跟你讲，台湾根本就是美国一个非常重要的产业的一个这个根据地，一个非常重要的国安问题啊！大家不用担心啊，美国绝对不会这个动台湾，不会让别人动到台湾的这个角色。是这种，我没办法想到一件事情，我们都知道晶片都在台湾来生产，对，台湾在世界的晶片大家有目共睹，但我没想到是下一个战场，我们刚刚特别提到机器人，对，现在竟然美国的5大科技巨头，对。
很早时间就已经来到台湾，一一在找人之外，在找厂商。结果把这个产业的供应链真的弄起来。对，没错。实际上从今天开始来说，我们台湾有举行所谓人形机器人跟这个自动化大展，大家有空可以去看一下，看看我们台湾产业的这个发展。那我们台湾也说我们要成立所谓的机器人的国家队嘛，好，那你要想说我们到底哪来的这个野心？好，我跟他讲，事实上黄仁勋说到，他说 AI 代理。这个实体 AI 会变成下一波的这个产业革命的核心。AI 代理就是未来可能 AI 可以帮你做很多事嘛。那实体 AI 是什么意思？就是机器人。所以他就说未来的机器人绝对是重中之重。那我们跟你讲，机器人的这是绿色是产值，你看它的产值来说，逐年的上升，而且成长率是相当强。对，也就是说在未来几年的时间，事实上我每一次去演讲，我都问这个台下的观众，我就说，如果未来有一台机器人可以帮你折衣扫地，然后可以帮你这样的时候，所有女性同胞都说愿意。所以你知道，事实上这个市场是相当大。那但是问题是，现在还没有看到那个商机嘛。但是呢，你要想说，3-5年的商机，赵和，你觉得美国那些业者或中国业者，他会等到它爆发？他们一开始现在就布局了嘛。所以，美国目前为止，听说他们5大科技巨头全部都来台湾，要找什么？找看有谁帮我做这个机器人？因为我知道美国是有机器人的想法，它可以做出很多核心的组件。但是，赵我问你，美国能够制造这些东西吗？你说他来台湾看重是什么？台湾的制造业。能力啊，对啊，所以你知道，事实上我们就讲一个亚马逊的转投资的这个机器人来说，它的这个所谓这个人形机器人，它现在也是来找台湾，看有没有台湾厂商可以跟它互相的合作啊。好，亚马逊的这个机器人之外，这个 Optimus 就是这个伊隆马斯克的这个机器人来说，也是一样啊，他也是来想办法来找台湾来互相的合作啊。那甚至苹果，传言说苹果今年也要推出所谓桌上型的机器人，对，那有可能在2027年会推出啊。那它现在苹果也跟美国卡内基美容大学合作开发这个人形机器人的这个状况，所以你看。苹果、辉达、Google、特斯拉、亚马逊5大科技巨头都派到台湾来寻找合作伙伴，要讲机器人量产的商机啊。所以呢，台湾呢能够做什么？这个所谓的转轴的部分呐，然后躯干的部分呐，然后很多关节、很多感应器、很多晶片，台湾都能做嘛。所以我才说。未来搞不好我们会出现什么？台湾就直接帮美国在台湾组造机器人，然后后来出货到美国，甚至出货到全世界。这就是台湾机器人产业未来也是蓄势待发的一个状态。所以现在台厂根本就已经 stand by 好 ，stand by 好什么？现在要把这个饼全部都吃完。你刚刚特别讲到哦，中国的语速现在跟美国是要来卡。对不对？他们很早之前早就卡位非常久，没错，台厂也在卡位了。当然好，那赵我问你，美国的机器人有可能会用中国的供应链吗？不可能，不可能嘛。好，那不可能的话，那现在到底有哪些供应链可以让美国使用？那就是只有台湾嘛。所以来说，台湾绝对会是在这个整个这个机器人产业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好，那我跟他讲，实际上有人就预估嘛，5年后的这个市占率会翻9倍嘛，人形机器人被看好是电动车的10倍大。电动车1年已经卖了好几百万台，它会它的10倍大，你要知道这个商机到底会多少？那我就跟他讲，市场你看啊，这是这个《天下》杂志的这个报道，你看人形机器人市场将是电动车的10倍，然后3个领域台厂提早布局的一个状况，台厂已经在布局非常多的一个状况啊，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现在我们要攻什么人形，这个从晶片感测到灵巧手啦，然后到这个人形机器人的供应链，台湾怎么去供应？你看台湾的厂商，所以你看到从动作学习、安全感测器，甚至晶片、灵巧手，对，都有台厂。对，你看这个杂志帮我们整理出来了，大家仔细看一下。动作学习的部分，这个当然我们没办法做，为什么？因为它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所谓的大脑的训练。大脑训练来说，可能就是辉达啦、Meta、Google、亚马逊他们这些国外厂商能够训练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从安全监测开始来说，电子皮肤，你看已经有台湾的元件精密啦哈，然后这个利永环球出现了这样一个状况，然后在晶片里面，当然很多都是台湾啦，我们台湾帮他代工。然后到灵巧手的话，你看上银啊、这个军星啊、蒙英啊、上银啊，还有全球环动等等、全球传动等等。一大堆，这些都是用在做所谓的灵巧手的这部分关节的这个部分，滚珠螺杆或是线性滑轨或是减速器。什么叫减速器呢？减速器就是我们讲动作很强，对不对？我们要变得比较慢的时候，就是要减速器。如果一直快的话就断掉。对，就是说我动作很大的时候，我要突然让它变慢的速度，就是减速器这样一个状况。这个就是你要让它快慢，这都需要减速器的部分。这个都台湾都能做。所以我跟你讲，事实上台湾有非常多的这个准备工作都准备好了，只是现在是讲等这个商机爆发。对，这个商机一旦大爆发的时候，台湾绝对可以做这个获得非常大的商机。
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跟他讲，为什么美国企业现在纷纷来到台，我们说我们台湾到美国去投资，对不对？赵尔，你不要忘记，美国也是来台湾投资啊，这个所谓辉达来台湾投资。Google 也是在板桥投资，那很多厂商也是来这边投资，为什么？他们也是在找台湾的供应链跟台湾未来的发展，所以才说我们台湾去美国投资工厂，那美国来这边找合作伙伴，台美之间的经济合作跟这个所谓伙伴关系只会越来越深。对，除了原本的 IC 晶片之外，到未来的机器人产业，几乎是完全的80%-90%的完全整合在一起，所以台湾绝对是美国未来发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伙伴关系。志总，我们刚刚特别讲台美关系非常非常紧密，尤其是在 IC， 尤其是在机器人上面。但我今天看到这个新闻，我下巴掉下来了。台湾也有稀土，我们都知道，现在中国是拿这个稀土去掐住美国的脖子，结果现在台湾也能加入这个战局。对，没错。像现在中国跟美国啦，一个非常重要的战争就是晶片战争之外，另外就是稀土战争。中国用稀土去卡这个美国的脖子，那美国当然是卡得非常的不舒服嘛。所以美国最近有非常多动作，包括说去拿下缅甸的这个稀土等等一大堆。但你要知道，台湾也有在生产稀土啊。我们台湾有一家公司叫联友金属，联友金属它事实上在南部。那南部它做什么呢？你看它事实上可以画，你看这媒体都报道过，对不对？因为中国的钨的这个出口管制，那台湾这一家隐形冠军就大发这个地缘政治财的一个状况。那它主要做什么呢？它主要做钨的产品的这个化合物，叫这个钨酸钠啦，还有碳化钨，还有钴的产品叫氧化钴，那氢氧化钴，还有钴粉的一个状况。那我们知道，事实上以钨来说的话，它主要用在工具机的这个，还有军事装备。我只要加了一点钨之后呢，就会让它的这个刚性会更强，或者说它的这个活性会更好。那另外在钴的话，钴就是用在电池嘛，我们知道。锂钴镍3元电池用在钴里面来说，这个电池效用会非常好。那这个台湾你看这个他们这个金属这个联友金属的总经理说什么？照我知道过去一段时间来说，这个价格很低，但是因为中国现在管制的时候，他说什么？他说现在一吨可以卖4万美金呢。那你看这几盘可以买一座不错的这个进口车，再加上旁边生产好的产品，就可以买一间上千万的房子了。所以很简单，你看他说这几盘所以就是这样一盘，对，然后这一吨4万美金，对，他就可以买一个非常好的进口车了。你就知道市场，这个你想到那不是就是一般的粉吗？那怎么会那么值钱？因为事实上，它从一般的粉末开始呢，它有开始这个提炼、冶炼这样不断的之后，后来做成相关的这个化合物。那相关的化合物之后呢，你知道吗？他获得什么？他获得苹果、特斯拉还有台积电的大厂供应链，然后他在这个钨啊还有钴的双金属上面来说，就大发利市。而且它非常厉害是什么？它是回收废材料，再制成高附加价值的钨化化合物。对，可以这样子干的。当然了，因为我们知道说，事实上电子产品里面，包括说电灯或者什么，很多地方都有这种化合物嘛。那它收回来之后，把它重新炼出来，炼制出钨，然后炼制出钴之后呢，然后再把这个钨跟钴加入一些其他的这个重稀土的冶炼方式，然后把这个稀土元素把它炼出来，所以别人不要的，它变成了黄金。对，所以那事实上这就是我们台湾的技术嘛。所以我才跟你讲，台湾有非常多隐形冠军。你也想说，台湾有那么重要吗？但是我跟他讲，目前台湾的很多地方都有学习日本人的那种工匠精神，我绝对把它做到最好。那做到最好的话，当然在全世界的供应链上就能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角色。峰哥，我们都知道，在这场机器人大战里面，尤其中国还有美国，我们看到中国宇树机器人很有名，但现在我们台湾的这个机器人展里面，我们过去都是做什么？都是做工业手臂。我们常做什么？做眼睛。我们常常是做什么？我们常常做一些，譬如说像关节式的。结果你现在跟我讲一件事情，我们现在台厂针对于机器人有一个秘密武器是要出炉了。这秘密武器竟然是针对机器人。它的触觉，对我们10年前就有这个技术，而且最近要开始发光发热。赵总，你知道吗？这个我看了，我每年这个机器人呢都去看。那因为我本身念工业工程，我以前我年纪比较大了，我有一堂课叫做机器人。以前我们都要写程式，你光是走一个方位这个 SYZ 轴就要写了半天。现在不用，现在写作是非常方便。我告诉大家每次看到中国大陆那春晚，像那个所谓的宇树科技，你看那个机器人多厉害。前2个礼拜，世界机器人大展还有。这个机械运动会，你看他们还可以打拳击什么？我们大家都不免思考说，我们台湾自己本身没有人形机器人公司，我们会不会觉得有点沮丧？不用沮丧，
我们这一次的机器人大展是有史以来第一次展示出人形机器人，我们也有了。虽然说有一些还是借助于中国大陆的这个外壳，可是有很多精密的零组件，因为台湾本身有很厉害的精密零组件。今天我要再度告诉大家一个我们台湾非常重要的杀手级武器，叫做机器人触觉。赵和，你知道吗？我们的机器人你说眼睛就是我们眼睛或是听觉，我们要用声控嘛，这个指挥机器人大部分都集中在头脑上面，对不对？那嗅觉来讲的话，现在目前机器人有，但是嗅觉不太成熟。可是大家知道吗？我们台湾的这个工研院很早就有所谓的一个电子这个皮肤这个所谓这个触觉压力感测的一个技术，然后呢？这个有两个 team 啊，师出同门，这个师兄弟啊，就这个开枝散叶，一个叫做元件电晶机，对，非常的有趣哦。它发展出来的电子皮肤是怎么样？我们现在做机械要在工厂跟人协作，可是你要知道那个机械金属很重，那手一挥给你的时候，你搞不好就被打了偶气，对，就会撞到，对不对？对。所以它那电子皮肤可以把你等于说帮你那个原来机械套了一层皮肤，不管你是哪个牌子的机械，帮你套了一层所谓的细胶跟压力感测，可以让你很快速的侦测之外。即使碰到的时候，可以让你来做，也减轻它的一个所谓的压力。它有这么厉害？对，这个就是元件这个经济所做的事情。但是我要告诉各位，这个元件经济它本身也是这个10年磨一剑，它当时也是不断的去做办法说明会。后来有一年在2017年的时候，得到了什么？得到了这个所谓的一个Kawasaki 重机川崎重机，日本我们说很大的那种军工的这个老的会社嘛，对不对？得到它的赏识，又入股之后，它打开了路。所以他以前日本的企业早就看上他了，是包括了米兹必须啊、Kawasaki 啊，包括 Denso 这个通通都打进去。可是除了这个日本这条线之外，我告诉各位还有一个更有趣的，也是他们系出他们师兄弟。大家知不知道我们台湾有一个非常大的集团叫台南帮这个侯宇立是我们这个台南帮的前辈，对不对？他不是很多公司，他不是设立很多公司，他是很多公司的大股东，包括了统一集团，包括了台南纺织，你知道吗？他的第4代。他的这个第4代的曾孙2个侯氏兄弟，在2010年的时候，他们从这个工研院的这个所谓的一个技术技转之后，在环球水泥做水泥的公司对，设立一个叫做环球水泥电子部门，做什么？就是做这个电子皮肤的。然后呢，水泥对，后来独立成为一家公司。来，赵和，我现在讲一个概念给各位听到，它跟刚刚讲的这个元件有什么不一样？因为它更集中在细腻的手部动作。来，大家看我手上镜头不用拉近，就拉远远的。现在灯光很亮，假定说现在灯光不亮的情况下，赵和这个是像蛋形的这个棉花，这个是像化妆棉像蛋形的，这个是真正的鸡蛋。对，你知道吗？我们现在展览是那个会场上面展览机器人都是这样，它都已经输进去，你都已经知道说这是什么东西了。你今天去抓的时候，你大概知道用多少力道。可是将来要回到生活里面，譬如说像刚刚施总有提到，假如说你要在生活里面可以帮你折衣服啊，拿一个很轻的东西，你那个机器人的手你要怎么像我们人类是这样？我们只要一碰到，我们就大脑就可以有处理，就知道说我要用多少力道轻重。像鸡蛋也是，我只要碰到那个材质啊，那机器人不是，现在机器人是用看到这个东西，因为它头脑里面有大量的资料库，它就去分辨说这是鸡蛋还是什么东西。可是如果现在灯光昏暗，或是他从来没有看过的这个鸡蛋型海绵，他不知道情况下，他可能会一捏。那个手就会他一捏失去力道，对不对？这个就是只有视觉没有触觉的一个缺点。对，现在有触觉不一样它可以跟人一样精细。你看那个利用环球，你看那个图片一个小小的指节一个指节大的一个晶片，你知道吗？一个小小指节大的晶片就可能有数百个压力的感测点。那也就是说，这样的情况之下，你碰到你就算拿一个材质。你不管是在哪个角度碰到，它都可以感测出来。所以它在第一时间，对，只要碰到的那一瞬间，对，它就可以辨识出来了。你看，它连看都不用看，我摸我就知道这是什么了。对你现在看到那个机器人展里面的东西都是搬重物，那个你不用太精细的手指动作，你只要有背力夹住东西搬起来走来走去。你真的人形机器人到最后要做到精细，手指头那个微妙的要能够做到跟人类。比如说你今天我问赵和，你拿一个衣服毛巾的那个所谓的力道。绝对是跟拿一个木条啊、木板的力道不一样的。对，你机器人不知道轻重，一捏可能就捏破了，或是捏碎了，对不对？所以说这个电子皮肤触觉非常厉害。那这个大家知道吗？那个环泥啊，这个110是在环泥，它利用环球是在100%持股。你知道现在它已经得到哪几家的这个青睐？大家知道吗？
马斯克不是强调说我的 Optimus 是最厉害的机器人？对，马斯克2年前就看中这个东西，真的就要假的就要跟这个利永环球来做合作了。然后现在呢，包括了苹果未来要推出这苹果现在已经有跟他合作，可是用在什么其他的工业的这种所谓测试的这个机器。可是将来苹果的机器人，我相信在这个基础也会跟他合作。还有亚马逊，现在呢，这个黄仁勋的这个跟亚马逊已经有开始叫做 Agility。这家公司已经真正在工厂上面走来走去，真的在搬东西了。将来他也看中了这个利永环球的这个所谓的还你100%子公司的这个利永环球的这个电子皮肤，因为你需要很细腻的手指头嘛。那如果说元件精机，它是像皮肤像一个像盔甲一样，就是你不会去有造成一个重大的撞击。所以他今天如果在工厂人机一起做的时候，你也不会怕说他一个回来，你可能就受了伤，对，你可能头可能破了，你可能流了血。他今天碰到你的时候，他的那一瞬间，他可能会收力，他会感受力道，甚至呢，你在做一些很细微的时候，他的手可能比人类所以这还要轻巧。这2个都是系出同门，都是工研院，可是它们分散出去，对不对？一个是全身的电子皮肤，一个是手脚上面很细腻的这种所谓触觉的动作。这就是我们台湾利基之所在。所以说，我们台湾虽然说没有一家完整的公司，就是像这个所谓的语速一样推出很炫的这种可以跳屁股，可是我们有很多细部的关节、细部的电子零组件。这个是我们杀手级武器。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过的视觉，对不对？现在已经全市场都已经发酵，大家也看得出来。我告诉各位，我们台湾的电子触觉、电子皮肤即将发光发热。宇轩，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一件事情，说什么？卢特尼克他有说一句话，他说什么？我今天用补贴来换入股。结果这件事情对台湾有没有影响？没有影响。我们昨天已经讲，它就最多只有1%。对 Intel 的影响是什么？我没差，因为我就是美国企业。结果现在有一个国家怕死了，是韩国。韩国真的怕到，为什么？如果我今天拿你补助，你真的要入我的股的话，我三星真的会被你川普吃掉的。但是我没有错哦，台积电当然是我们的护国神山哦，但我们聪哥是我们的定海神针。为什么？他已经跟我们解释过了，数学直接给你算清清楚楚的。台湾呢，顶多最多，它的补助款呢，包括我们讲60亿美元下来，就是0.6%，对，比我们的政府持股呢还少非常多哦，所以根本不会有任何的影响。但今天对于南韩来讲哦，这件事情代志够大条哦。完全不敢看，你知道不？不一样的，因为 get 对哦，因为南韩三星的市值比较小哦，所以同样的金额弄到里面的话，可能是1.56%。所以呢，你知道吗？在南韩整个企业界以及他们的媒体界，还有相关的专家哦，气炸了。为什么？因为他讲第一件事情说，我们南韩也要去投资你们呐，对不对？补贴本来晶片法案，你本来就要给我们，那是拜登政府时期给我们的承诺，你怎么会说现在变成是换股份呢？后来南韩讨论老半天，他们想出一个结论。赵，你知道这个结论是什么吗？我觉得蛮聪明的，川普根本就不想给我们补贴。等一下，川普不想给我们补贴，我还去投资他对，你会讲因为台积电为什么老神在在？台积电只会跟你讲一句话别人一样，我跟他一样就好了。所以你们要补不补我都无所谓，随便你们，我跟别人一样就好了。但对南韩来讲，不是这样呢，因为南韩现在去到美国，它的先进制程基本上就两丢呢，还不知道说生不生得出来，所以当然希望能够跟美国合作。而且他如果说没有美国这个客户的话，他会倒大霉嘛，他本来就找不到客户了。所以你想想看当他这个情况状况之下，他们研究之后发现。原来是这样子，因为呢，拜登政府承诺了，但川普是不是把它改弦易辙？这个晶片法案呢，现在感觉要调整了，对不对？但是他又不想给，他又不好意思说我要推翻前朝的意见，他就变成说那不然我这个补贴改成给你换股权，好不好？那台积电无所谓嘛，那三星觉得说不可能，因为他们的老大李在镕，你知道他的股份多少吗？因为你看他们的老大李在镕，对不对？他的股份只有多少？只有1.65%，这真是开玩笑吗？你这样子提供给他这个补助60亿，讲白了也不痛不痒的，然后就你得到的股权竟然跟你捞斗还差不多呢？这很可怕。你看如果美方真的把它吃下来，它有1.56%，李在镕只有1.65%，的确有没有差？有差，但是美方只要再收购其他的。就超过了李在镕嘞。对，当然美国他所承诺的，你如果去看 Intel 相关的条款，你就知道它是没有投票权的股份。换言之，他其实是不会去操控那家公司，他也不知道怎么操控他干嘛要操控呢？你帮我赚钱就好了。但重点是他们的时候说不对啊。那你说1.56也好，台积电的0.6也好，这个对于这2个公司，台积电投资美国多少？1500亿耶，对不对？那他在乎你这个60亿美金吗？那根本就无
所谓嘛，你要补不补的随便你嘛，当然有最好，没有也没关系嘛。所以换言之，我们讲川普会做这样的事情，韩国感受最深，他就是没有要补贴给你，因为你看哦，这个晶片法案哦，它原本的是说什么哦，韩国更少，47.45亿元的补助。那这个47.45亿元呢，它如果换成入股的话，这是韩国民主日报以及他们相关的报道所说的刁难。他就是纯心纯白被刁难嘛，哦，所以现在对于韩国来讲什么，春桃一刀，缩头也一刀，但是他只能怎么办呢？我看到这个我吓坏了，抱团取暖，抱团取暖，他跑去找谁啊？石破茂，哦，对，石破茂跑去找石破茂，对啊，我想李在明跑去找石破茂，各位为什么你不了解这是破天荒？因为他们在这个节骨点，他是先去找石破茂之后呢，再跑到美国去嘛，所以换言之，这两件事情一定有高度关联性的。但这时候你时间要回推到这个我们大概讲2017到2019年那段期间哦。那个时候的有一个老板呢，那个老板叫谁？叫做文在寅嘛。那文在寅那时候对口是谁？安倍晋三嘛。但那时候两个人为了半导体这件事情闹得不可开交，你知道吗？一下呢，我这边要连敌你，跟你讲说，你过去呢强征的我们这些劳工钱呢，全部我要罚款。然后日本也函扣他说，你弄我们是不是？我相关的这种特用化学品的半导体最关键的基础的原料。我通通呢给你管制，慢慢给你审，慢慢给你90天过去，所以闹得不可开交。就现在韩国现在想通了，为什么？什么中国，什么亲中路线，你在那边说摸鸡头啦！我现在就是最正的美国的好朋友，对，日本马西外好朋友，所以他第一时间直接去找他嘛，跟你讲说啊，我们现在跟韩国未来包括半导体啊，以及相关的产业链啊，我都要进一步的合作啊，因为大家都是同一艘船上的啊，都得要面对一个人，那个人叫谁？那个人叫川普啊，对，所以跑都跑不掉嘛。所以你看哦，韩联社说的哦，李在明跟石破茂在 G7 呢峰会之前呢举办会议之后呢，时隔60天再会，而且呢这是在多边舞台正式的双边会谈，它不是多边哦，是亲自的双边会谈。所以呢，访美行程也相同，也差不多。讨论的是什么呢？无关于就是有一些军事上的合作，以及呢贸易上的我们讲的看人家的更进一步的连结。所以换言之，在川普的你要讲威吓之下也可以啦哦，川普的我们讲的尊重也可以啦。包括美国、包括日本、包括台湾、包括韩国，它现在都只有一个概念，不止经贸要完完全全的紧密的连接在一起，而军事上同样也会并行。换言之，你要赚美国的钱，你就得先当美国的人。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